参见殿下。我和太子的脑袋就和你们绑在一起了。陆刺客。 阳寿已尽，李玉峰，话不要说的太满。李玉峰这个扮相师，别再和太子斗了，想办法把他除掉。殿下希望那个人死。秘密，高手。齐王，听说如今的中原武林是你的天下。 突厥废掉我二哥，自讨苦吃。忍无可忍，就无需再忍。如若我李世民做出杀兄弑父之事，也是顺天而行。伏兵玄武门，今日你们插翅也难逃。